嗯，很安静，但是一个眼神一个笑容，哦，所有女生都会疯狂的了。然后老二呢，就是那种哇，带给你欢乐，反正有他你就会很开心。然后老三就太小了。不愧是谢霆锋儿子，得到谢霆锋真传。张柏芝在综艺节目上聊起3个儿子的性格，语气表情满满都是得意。大儿子性格沉稳安静，魅力十足，一个动作一个眼神就能迷倒女孩子。二儿子性格就是会让人感到很欢乐，很活泼，每天都想开派对，乐天派的社交小王子，像极了年轻时风流不拘的谢霆锋。三儿子还太小，比较有恃无恐，作为家里的老幺，会让你什么都听他的，不然就会急。很多网友看到张柏芝的描述后，就自觉地在脑海中脑补了一出大型偶像连续剧。这3个孩子的定位好像各种小说男主啊，大哥沉稳，二哥温和，三弟任性，妈妈是影后，爸爸是富甲一方的娱乐圈金主。大儿子谢震轩也继承了父亲谢霆锋在音乐方面的才华。张柏芝透露说，大儿子在音乐方面很棒，将来一定会超过爸爸谢霆锋。是一个比较凶哦，他吉他玩得很厉害，他是每一天都是拿着吉他一直在练，没有人逼他，他就是自己一直在练。完全可以，但是他现在自信心没有那么大，我也不逼他，反正就想要他自己享受在自己喜欢的音乐就好。2个孩子颜值方面都不逊色，谢霆锋真的是从小帅到老的类型，连带着儿子也是，不免让人觉得就算张柏芝感情生活没那么如意，有着3个孩子的存在就很幸福了。在日常生活中，张柏芝透露到平时一家3口出去吃饭的囧事。大儿子喜欢一身酷酷的黑色装扮，头戴鸭舌帽，双手插在运动服里，非常帅气的出街。其他2个儿子就喜欢黏着自己，要和妈妈手挽手一起走，场面十分温馨。虽然大儿子跟儿子年龄相差不大，但2个儿子的性格却大大不同。10岁的二儿子谢震南非常黏妈妈张柏芝，他一路上挽着妈妈的手不放开，还经常拖着妈妈走路，时不时的就对着妈妈撒娇。大儿子谢震轩的性格随了谢霆锋，当一家人热情的购物时，谢震轩只是酷酷的站在一旁，一副无所谓的感觉。张柏芝想要拉谢震轩参与家庭活动，想和他十指相扣，没想到谢震轩敏感的缩回了手，拒绝和妈妈亲密。你唔係等緊你起身一換校服你就要走啦，係咪？咁你有冇錫我啊？冇咯，我拍住啊。保持一副冷酷到底的表情，这完全就是翻版谢霆锋啊！孩子的性格如此像，肯定跟谢霆锋平时的接触有关。谢霆锋还是有一点点当父亲的责任心的，起码他在经济物质方面从来没亏待过母子，而且随着年龄增长，谢霆锋在接受某些采访的时候，态度也逐渐松动。谢霆锋说会放弃某些工作，回家陪伴孩子的成长。想必到了这个时候，谢霆锋回心转意已经是顺理成章的事情了。大家还是非常认同谢霆锋回归家庭的，因为大人间的爱恨情仇与孩子无关，起码孩子是无辜的。对于孩子的心理健康来说，父母的陪伴肯定是最重要的。张柏芝做的再好，始终是一名单亲妈妈，该是爸爸这个角色做的事情还是不能落下的。对孩子的教育与影响才是2人作为父母应该首先考虑的事。那么大家对今天的内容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留言告诉我哦。